各位来宾，各位亲爱的媒体朋友们，欢迎大家来到电视剧《亲爱的自己》发布会的现场，欢迎我们的领衔主演刘诗诗、朱一龙。哇哦，现场的这个热情已经沸腾起来，对不对？沸腾了，保持住啊！看青子，欢迎。彭冠英，欢迎。陈米奇，欢迎，欢迎你。都是帅哥美女啊，没错，引发了现场欢呼声阵阵。是的，那么接下来我们要进入主题了，就是我们通过一个终极预告片一起来感受一下亲爱的自己吧。我是全天下最能干的老公。老公，我就知道你行。你看看你消受不算了吧。可是女人也得有自己的事业呀。不能放弃。你是不是真的疯了？焦虑，我们分手。浮躁，偏执。太精彩了，我看到里面有非常多精彩的故事线，我现在已经很期待了。是在抢 C 位吗？没有没有，这个时候我们的主演相亲相爱一家人，对，在让 C 位、啊、对不对？是的、哎，那接下来呢，想问一下一龙哥，因为我们知道《亲爱的自己》是诗诗和一龙哥的首次合作，对不对？那我觉得请一龙来为大家介绍一下你在剧中扮演的角色吧，好吗？我在剧中饰演的角色叫陈一鸣，然后他的工作是一个策划人，是一个在上海打拼了，为了梦想打拼了很多年的这样的一个虎漂。啊、是这样的一个角色。那其实现在不知道一龙哥知不知道，就是我们的粉丝其实给陈一鸣还有李思雨这一对 CP 取了一个相当有冲击力的 CP 名，叫暴雨雷鸣啊。那对于这样的一个名字你觉得怎么样呢？是因为我们俩都是因为我们俩都很能打吗？感觉哎，感觉剧情里面可能会有一些比较亮点和精彩有冲击力的东西，所以可能会有这样一个名字。那还想问一下你啊，就是他的感情线是剧中的一个亮点吗？所以能给大家多分享一些吗？陈明和李思雨在戏里是一对相恋了很多年的恋人，然后一起在上海打拼。嗯，他们很珍惜也很努力的在经营这段感情，然后遇到问题去解决问题、遇到问题解决问题。我觉得其实刚才预告片里也看到了，陈一鸣感觉是一个非常有责任感的暖男，我感觉看到一龙哥也就像特别温暖的那种感觉，大家说是不是？是不是？哎，这个是，你看，哎，大家都认朱一龙，对不对？然后我们剧中的角色叫陈一鸣，这只是一种巧合吗？我一会儿我还要再仔细的打探一下啊。剧中呢到底两位有没有修成正果的话，我们怀着一个问号和期待的心继续来观剧。我来介绍一下，那么从发布会启动开始，我们就会同时的解锁现场的宠粉任务，每完成一个发布环节，就会由我们的演员，也就是我们现场的各位宠粉福利官来挑选并且完成一个宠粉任务。看青子老师，请青子选择在场一名演员开始夸夸团模式。我一定要夸一下我的师哥，是我认识所有的当红男演员里面最神秘的一位男演员。然后因为师妹对师哥，我们都说哎师哥好，是我们先这样子，然后师哥每次都是这样子比较高冷是吗？他是这样的，就是你感觉他表情很热情，然后就没有下一句了，就是就可能师妹好都没有，这三个字都没有。然后你觉得他的表情很热情，可能你觉得他可能还要再给你说些什么，但是他没说，但是你等了10秒钟的时候，然后又一下就是尴尬而不失礼貌的微笑，真的很神秘。后来哦，导演跟我说啊，你这个师哥非常内向，我说哦原来是这样子，所以觉得我的两个师哥在我心目中的位置都非常的特别啊，而且都挺怪的啊。对，好，谢谢青子，谢谢青子。来，同班同学，啊，现场这个热情的欢呼声啊！其实呢，大家对两个人的缘分和互动啊，早就已经比较了解了，一起同过窗。接下来呢，我们要进行一个现场测试，看看两个人
彼此了解到了一个什么程度啊。好，第一个问题是，截止目前对方最满意的角色。刘洋。陈一鸣。这个问题是不是有点太容易了？这个怪主持人啊。是。第二个问题是，截止目前最想挑战的角色。李思源。哑口无言。最想挑战的角色是李思雨。哎，这个不错。哎，我觉得他们两个人啊，真的是兄弟，已经探索出了一个新的模式。第三个问题，大学时候对方最爱吃的一道菜，开始。辣炒羊肉。水煮鱼。水煮鱼和啥？水煮鱼什么？没说出来。辣味羊肉。哎呀，口味都挺重啊。好，那第四个问题跟刚才一个问题有点相关联哦。你就别扒拉我了啊！你刚才直接上手，我来水煮鱼。制止我！我大概知道你们今晚上吃什么了。好啊，第四个问题，最不喜欢的食物。没有。对。没有啊，对，哎呦。这我觉得这对兄弟是真的非常了解彼此，都不挑食，是吗？好兄弟还是饭搭子啊！好，第五个问题，片场后场的时候都会做什么呢？看剧本，对，研读剧本。对，研读剧本，看剧本。哎，被观音哥抢先了啊！好，哎呀，第六个问题啊，如果不做演员，做什么职业呢？导演、灌篮高手、灌篮高手，对。我这差打的、这个很特别、感觉他在我们学校的时候也叱咤我们那个楼下的篮球场也有几年的时间、每天都叫着我去说走啊跟我去打球，我说我不太会，他说没事，你只要帮我抢篮板，得分交给我。哇，一龙哥是一个运动范儿的、球友是吗？哇，球友，这个不错。下一个问题，不拍戏的时候会怎么消磨时光？旅游。这个玩。那么下一个，开拍前的时候对方都会有什么减压的小诀窍呢？对，观音拍戏前减压方式我觉得健身嘛。健身啊，对，疯狂输出。最满意自己五官中的哪个？眼睛。眉毛。为什么我是眉毛？我怎么我因为你们是兄弟啊，眼睛能没有眉毛吗？眉毛能没有眼睛吗？永远在一起，对不对？说得好，眉眼相依哦。好，那么第十个问题也挺有意思的啊，对方的口头禅是什么？这个我也很好奇。就还好啊。这还好啊，是这个吗？哎，一秒入戏，发现没有，整个人进入到了一龙的状态里。不，你可以问吧，你现在可以就立刻就出现了。你觉得自己长得帅不帅？就还好。那你觉得你自己的演技怎么样？还行，就还好啊，就还好，配合一下啊。那你说说彭漂亮的口头禅是什么？他口头禅是哎呀，你要不然送我一个呗。要礼物是不是？还带口音呢。那我们现场呢，工作人员为两位准备了奖品啊，是一个绶带。我们还有奖品绶带，彼此颁发，相亲相爱，来互相带上来。已经上手了。好，然后冠英说了，冠英说有绶带送我一个，你看这就对上了。哎，挺酷的啊，我觉得得合张影啊。有请第四位宠粉福利官朱一龙来为我们揭晓本轮的宠粉任务，我们来揭晓一下。哦，原来是这样。哇，演唱片尾曲唱一句啊。是的，清唱一段。但一龙愿意唱一段也行啊。清唱一段自己演唱片自己的演唱片尾曲，对不对？对，然后是唱一句。哎，大家觉得一句够不够啊？对，没有，因为这怎么办呢？对，因为这首歌我好像知道这个片尾曲明天然后也会跟大家见面，那我就小唱一点点，有点悬念。好，让我们期待一下。你还好吗？听我说说最近的消息，一朝一夕，有的甜蜜，有的无力，还有许多不能说起。就先这么多，好吧？好，谢谢，好听吗？谢谢
太好听了，让我们期待这个片尾曲的发布好吗？那接下来一龙哥还有任务，就是我们线上的粉丝哎，等待你的这个抽取。我们来看一下现在的实时转发数据。好，我们湖南卫视官方微博的转发已经到达了5886条，你选择哪一层呢？那就416好吧。416，还是太保守了啊！我看我们这边已经转发到了9218，一龙选哪一个呢？没事，一龙哥你做主。好，999，999。416和999，好，恭喜这两位朋友。是的，那这两位朋友不要着急啊，继续关注我们，我们的工作人员会与你取得联系。没错，我们大家都是自己人，来，我们把各位主演再请到我们的台中间来，我们一起来分享一下自己人的心路历程啊。先问问一龙，这个职场中的至暗时刻要如何面对和应对呢？我觉得如果一定要经历至暗时刻的话，在那个时刻一定要特别勇敢地去告诉自己说要坚持，要坚持下去，因为你现在所有的经历都会成为你未来的沉淀。对，嗯，谢谢一龙，谢谢一龙的分享。是的，因为今天啊，其实我们都是自己人嘛，据说啊是自己人给自己人带了小礼物来的。那我觉得我们先从思雨开始好不好？来，我们看一下。对，我给陈一鸣准备的一个求职简历，希望他尽快找到工作。那这样一个简历我们看到现在是空的啊。哎，第一个来了，我们的期望薪资啊。啊，40万元。这个哪是求职啊？我听到说太少了吧。现在都没工作了。哦，对，现在在找工作呢。太难了。不，我们具体怎样的成长过程，我们看剧，对不对？是的。那特长是 PPT 制作手速达人。哦，很实用哦。脱产自学初级厨师证。这个有意思。对厨艺的一个肯定啊。来看从业经历。6年老黄牛策划总监，哦，有这6年的这样一个经验。三观正能量奖啊，就大概呢，可能给我们描述了一下一鸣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人。陈一鸣是一个特别好的策划，然后他有很多的优点，但最重要的是，他有一双可以洞悉最真实市场需求的眼睛。我特别想知道一龙。看到我们的诗诗这样推荐一鸣啊，你又是一龙又是一鸣，作何感想？就好啊，好啊，就还好，果然是诗歌呀。哎，一鸣，你会怎么去回应这李思雨的充满创意的简历呢？哎，我特别想知道。我打算给他做一份沙拉。沙拉。新时刻来了，好暖呀！这个围裙，我们的思雨要为一鸣戴上围裙，然后一鸣为思雨下厨。天哪，好暖啊！戴上亲爱的自己的围裙好吗？哇哦，好暖呀，太甜了，温馨的时刻啊！好，那接下来我们的问题还没有解答，我问一下一龙，为什么会送一份沙拉呢？因为李思雨在戏里面，他每天就是把所有的精力都放在工作上面，然后经常要陪客户，然后忘记吃饭，所以陈一鸣希望他能保护好自己的胃，然后保护好自己的身体，所以可以多吃点沙拉，然后这个又不会长胖。对，好，大厨，好贴心啊！开动吧！好，我们要开始制作沙拉了。哪一些又能保护胃，又可以让我们的营养充足，还能保持好身材呢？这个好难啊。对，我们的食材其实都非常的健康。是的，我估计可能接下来很快这个朱一龙健康食谱就要上热搜了啊。我觉得我就很感动，如果身边有一个男孩子这样关照我的胃，我肯定爱死他了。如果尤其是有一个像朱一龙这样的，对，对不对？现场的朋友们就可以
帮你来表达自己的心声，你们是怎么想的？哎呀呀，都想要得到这一份宠爱，对不对？好细心。我们的先搭配的是菜啊，那接下来呢，这个蔬菜纤维已经有了，水果可以提供维生素啊，水果蔬菜还有沙拉酱，我觉得是的，一定很美味。再加点什么呢？而且我觉得一龙很注意色彩的搭配、啊、而且这个摆盘很专业，我觉得是的，无论是一龙还是一鸣，我相信距里距外都是一个大暖男。是的，再来一个优质蛋白。好，当当当当，完成了。来，想要 get 朱一龙同款吗？记得认真的来分析每一个步骤啊，人人都为自己最爱的人来做菜下厨房。那么接下来我们就想请几位主演用一句话来谈一谈怎么理解亲爱的自己。我们首先有请诗诗来给我们解读一下。我觉得亲爱的自己就是敢于面对外界的压力，然后敢于面对自己内心最真实的选择的一种心态。嗯，敢于面对自己。那么接下来一龙龙龙，我觉得就是在不管什么样的环境下，然后给自己时间空间去沉淀自己，然后认清自己，拥抱亲爱的自己，勇敢地去面对生活。那么剧中到底是怎样诠释亲爱的自己的呢？电视剧《亲爱的自己》将于9月7日，也就是明天的20点登陆湖南卫视金鹰独播剧场，22点芒果 TV 会全网独播，会员抢先看哦，大家不要忘记锁定和关注。